每日中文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林珊，欢迎回到每日中文播客。王老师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宇。林珊，你先冷静一下，你只迟到了2分钟，又不是把地球炸了，你这个对不起用得太沉重了。哎，可是书上不是说 sorry 就是对不起吗？这就是99%的外国朋友都会犯的错误。在中文里啊，对不起是一个分量非常非常重的词。如果你只是踩了别人的脚，或者迟到了一小会儿，却说对不起，中国朋友会觉得很尴尬，甚至有心理负担。真的吗？那刚才的情况，我不说对不起，该说什么？你应该用那个频率最高、最万能、最好用的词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我以为它是害羞的意思。它确实有害羞的意思，但在现代口语里啊，它就是 light sorry 或者 excuse me。另外，如果在公司里因为迟到让对方久等了，我们有一句很得体、很商务的话，叫让您久等了。让您久等了，听起来比对不起高级多了。没错，今天的节目我们就来彻底搞清楚，怎么道歉才得体，中国人到底怎么说 sorry。太棒了！首先，我们要划重点，不好意思适用于90%的日常场景，比如刚才你迟到了2分钟，我进门应该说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对，这样非常自然。再比如你在地铁上不小心挤到了别人，不好意思，撞到你了。没错，或者是你想让别人让路，上一集我们学了借过一下，其实前面加上不好意思就更完美了。不好意思，借过一下。那如果我不小心把水洒在别人身上，或者踩了别人的脚，那时候我说不好意思够吗？不好意思是够的，但如果你想消除误会，最好加一句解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是故意的。这句相当于 I didn't mean it。对，这句很重要，因为它证明你的初衷是好的，对方听完气就消了一半。还有一种情况，比如你想拒绝别人的邀请，朋友请你吃饭，你没空，我可以说对不起，我去不了吗？也可以，但有点太严肃了。更好的说法是，不好意思，我有事儿，去不了。这样既委婉，又不会让朋友觉得你不重视他们。哇，不好意思，真是万金油啊！那到底什么时候才用对不起呢？对不起适用于严重错误或者正式道歉，它的字面意思是 I can't face you。当然，这是比较口语化的理解方式，不是字面翻译。听起来好严重啊！是啊，比如你打碎了朋友最喜欢的花瓶，这时候不好意思就不够了，你必须看着他的眼睛，真诚地说，真的对不起。或者我不但迟到了，还搞砸了跟客户的重要会议。对，这时候必须用对不起，甚至可以说得更重一点，叫非常抱歉。抱歉，这个词是不是更正式？对，抱歉通常用于工作话场或者书面语，比如客服发邮件给你，很抱歉给您带来了不便。在口语里，如果你说我感到很抱歉，会显得一点书面气，但也非常礼貌。懂了，轻微错误用不好意思，严重错误用对不起，工作用抱歉。总结得非常准确。不过灵珊，如果是关系非常亲密的人，比如男女朋友或者好哥们儿，我们还有一种更生活化的说法。是什么呀？假设你弄坏了男朋友的游戏机，你跟他说对不起，他可能会觉得你把他当外人。这时候你可以撒个娇，说我错啦。我错了，哈哈，这句好，听起来很软，对方肯定不忍心生气了。对，或者简单点儿，怪我或者我的锅。我的锅 ，my pot。哈哈，这是网络流行语 ，my pot，意思是 my fault，意思是这事儿怪我，是我不好。这个在年轻人里用的超多。怪我或者我的锅，学到了。如果想表示弥补，你还可以加一句算我欠你的。算我欠你的，听起来很仗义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文化点，你知道吗？
有时候中国人道歉甚至不需要说话，不说话，那是用意念道歉吗？是用行动。比如夫妻吵架，老公想道歉，但他不好意思说对不起，他会怎么做？跪键盘？没那么惨了，他可能会切一盘水果，端到老婆面前，说一句“吃水果吗？”老师的意思是，吃水果就等于对不起？没错，这就是中国人的台阶文化。我给你一个台阶下，你吃了我的水果，就代表你原谅我了。这是一种心照不宣的默契。这个太有意思了，原来中国人的道歉是让未来接受的。可以这么说。如果林珊你真的犯了大错，男朋友非常生气，不理你了，这时候怎么办？我会求他原谅我吧。对，还可以用哄小孩的语气说：“别生气了。”如果他还是不理我，那就得使出杀手锏了，发誓。你可以举起手说：“下不为例。”下不为例，意思是下次不拿这个做例子。意思是这件事绝对不会发生第二次，这是一个非常有分量的承诺。哇哦，学到了！别生气了，原谅我吧，下不为例。这简直是神圣的哄人三件套。最后还有一个具有中国特色的道歉场景。灵珊，假设你请朋友到家里做客，但你觉得菜做的不太好吃，或者招待的不够周到，你会怎么说？我会说 Sorry, the food is not good。太直接了，中国人会用一种很谦虚、很客气的说法：招待不周，多包涵。多包涵，包是包含的包吗？是包容、涵养的意思，就是希望对方宽容大量，多原谅。这是一种非常得体的客套话。那如果我想表达没关系，如果别人跟我说不好意思，我该怎么回答？最常用的就是没事儿，记得卷舌。没事儿。那如果别人说的很沉重，真的对不起，你可以说没关系，或者更宽容一点，别放在心上。别放在心上，听起来好暖心。总结一下，今天的道歉宝典有5个层次。第一，解释误会，轻微错误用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第二，主动认错，用怪我，是我不好，我的锅。第三，正式道歉，用对不起。第四，商务客套，用让您久等了，抱歉。第五，请求原谅，用别生气啦，下不为例。最后还有谦虚文化，多包涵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你们以前是不是像我一样只会说对不起？现在知道该怎么换着方样道歉了吧？希望大家在生活中少犯错，但如果犯了错，一定要用最得体的方式去挽回哦。没错，语言不仅仅是词汇的堆积，更是文化的体现。下一集我们要聊一个非常喜庆、非常重要的话题。马上就要过春节了，听众朋友们想不想知道中国人到底是怎么准备迎接春节的呢？哇，提到这个我就兴奋了，大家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千万不要错过下一集《中国人怎么准备过春节》年味儿里的秘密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们下期见。拜拜。